我们在绘图时，如果绘图区域的显示比例太小，就会出现屏幕上图源太小的错误提示。例如，我们在这里创建一个体量模型，内建模型，体量，确定，关闭以后，我们转到就体量1了，确定，我们转到室外地平这个表格上，我画一个外接多边形，6边形嘛，找到这里是中心，找到30度，录入3000，回车。这时候我们再转到标杆4这个平面上，再绘制一个圆，录入100，回车。这时候就会出现一个错误提示，屏幕上的图源太小。我们这里取消，取消以后，我们重新选择这个圆，找到中心以后啊，我们滚动鼠标，点击鼠标左键以后，就开始滚动鼠标中轴，放大显示比例。这是我们再录入100，再回车，这就可以了。这是我们退出，退出以后，我们转到3维视图，选择 Ctrl 加选，我们刚才绘制的2个图形。这是我们找到创建形状，实心形状就可以了，点击完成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，谢谢。